那伫咧上顶悬就是色甲空，这是色。那是伫咧上顶悬，咱讲缘起甲性空嘛。但是呢，对咱来见吼，咱讲叫做低见吼，对咱的低见来讲吼，咱大家安尼分啦吼，心内还佫有业，无明，吼，无明爱转做明。佫来，对着外境啦，是三毒咱讲个烦恼，无三毒咱讲解脱。佫来，内底无业。对外口的知见就会清楚，啊，才袂落入外道的知见。哦，或者发到，或者是讲吼，外道凡夫的迄个邪见吼。所以，这是咱修行吼要突破的三个地方啊，无明啊，烦恼的知见啊。你即几个内底吼。这顶关是啥？根本的吼，如下开始如自末，所以这拢是邪对吼。那这根嘛是一家起的吼，根吼对外，这对外咧包括对相甲性。对法的相甲性的见，哦，这一开始就是，咱讲对外迄款分别心啊，啊，这顶关甲下骹来比，咱讲有业，有无明的时阵，哦，啊，所以就无明的时阵就分别心甲业，啊，对外呢就起这款的。话都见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这种层次的哦，这是要让你了解讲，色甲空当然是相待而出现的。也就是哈，有人讲缘起就是有，啊性空就是无，哦啊有无相待，缘起性空相待，色空相待啊，这块的相待有，就是咱对外产生的感觉，啊这块感觉吼，你袂使对镜照，因为你对镜照那吼。你就变作起分别心，或者是空妄心。所以吼，什么是对镜照的？比如说，
比如讲咧，日的时阵咱讲明，我的时阵咱讲暗。人的心呢，就拢一直对外境吼。太阳出来的时阵，外口就明吼；月亮出来的时阵呢，外口就暗吼。啊，白天，咱就感觉讲啊，精神就来啊吼。啊，暗时啊，就爱困。所以呢，咱就有这款生活的呢时钟，对于安尼起伏。实际上吼、哦，修行要突破这种感觉，哇！你想看嘛，要突破这个感觉，好不好突破呢？突破吼、哦，修行跟他早时也修，啊暗时也唔免修吼，放松的。啊，袂使安尼，你突破吼、哦，早晚拢无迄个感觉。因为吼、哦，你若早晚拢有迄个感觉，你就是吼、哦，心对定咧走。啊，迄款对静咧定咧走的迄款心，会有即款心无呢？